时刻，三小智的家人怎么会不到场呢？这不，千玺的爸爸妈妈带着弟弟楠楠也来给这次演唱会加油呢。看，楠楠正拿着妈妈手机拍照呢，是想记录下可可最帅的时候吧？别看楠楠这么小，拍照姿势还是很有范的。等等，有人发现这个手机背面的图案吗？那个人怎么那么像易烊千玺啊？原来手机壳上是俩兄弟的照片啊！妈妈一定很爱这两个孩子吧？每天把两兄弟捧在手心。哎呀，不好，眼神撞上小姐姐们的镜头了。此时小姐姐内心 Oh my god， 我是穿越了吗？竟然看到了小时候的千玺。楠楠跟千玺真的是太像了吧，怎么会有如此相像的两兄弟呢？简直就是一个模子里刻出来的。相信以后的楠楠一定也会跟哥哥千玺一样，是一个很帅气的小男生的。最后送上一张小时候的千玺，相信对于很多人来说是美。